没事，睡迷糊了。还好吗？二位睡得如何呀？看谭少帅精神焕发的样子，想必是得到满意的结果了吧？当然满意。我一个山沟子里出来的马匪，莫名其妙的成了世家门生，我有什么可不满意的呀？谭少帅，哦不，现在应该称谭司令了。到底有些意难平。要说不满意的吧，还是有的。这令尊啊，实在太磨叽了，今天早上才发通牒，我这一晚上都没有怎么睡好啊，哪儿比得上少帅您呢？这温香软玉，一夜春宵啊！你胡说什么？谭司令，你我以后还要在司令部共事，彼此还是放尊重一点吧。尊重，当然尊重。但是，这好吃好喝，还有美人入怀，我羡慕得不得了。我昨日在门口休息，并未和婉清共处一室，不信，你可以向你的士兵求证。哦，徐少帅。人在门口，心里痒痒吧？谭玄龄，好好好，我不说了。徐少帅啊，开不起玩笑。那咱们走吧，我亲自送你们出去，给足你们面子。笑你，要你给我们什么面子？哎，面子嘛，谁会嫌多呀？徐督军，感谢徐督军对我的信任与支持，我一定恪守军人天职，履行保境安民的职责，守护上海一方平安。穆公，让您破费了，谭某感激不尽。只要我在上海一天，您就可以高枕无忧。谢谢。记住啊，我们的约法3章，我等着看你的行动。好。吴香英，路是你自己选的，希望你不要后悔。督军，我是您的门生，吴副司令自当忠心追随。好了，各位，我今天要跟穆公道个歉。我实在不知道婉清小姐是您的爱女，所以多有得罪。等婉清小姐和徐少帅大婚之时，谭某必定大礼奉上。好了，你们两家儿女亲家团圆难得，我就不多打扰了。不过徐少帅，这么一个如花似玉的姑娘，让你捷足先登了，好福气。哎，什么叫捷足先登？司令，你的箱子。婉清，你把话给我说清楚。婉婷小姐，不要太过分了。是谁太过分了？明明和你定亲的人应该是我。婉清，你说，你为什么要和我抢光耀哥哥？副帅，我们就先进去了。走，停。看看你像什么样子！哎，老吴，你刚才看见没有？
我说穆婉清和徐光耀婚事的时候，穆家那位小姐脸都气绿了。这穆婉婷啊，和徐光耀青梅竹马，之前传闻他们已经定了亲，现在半路杀出个穆婉清来，他脸色能好看得了？对呀，你不觉得这是一出好戏吗？二女争夫，哼，真是天助我也呀！这话我怎么听不懂啊？你听不明白就对了。哎，司令，刚才你为什么不把那个箱子拿回来？老吴，现在我要是把箱子拿回来，那到时候怎么让婉清小姐再登门造访？谭四，先送老吴回司令部，咱们两个出城去看看兄弟们。先让穆婉清那丫头好好享受享受团圆之喜。号外！徐国军通电全国，今天门生谭玄林担任上海防守司令长官，25岁谭玄林成最年轻上海王。婉清哥，我要谢谢你啊！你有什么要求尽管提，我一定会答应你。谢谢伯父，昨晚的事情啊，您不必挂怀。我站出来也不光是为了光耀哥，更多的是为了拿回母亲的骨灰。而且我要是知道昨天那么危险，我就不敢站出来了。哈哈，婉清真是个诚实的孩子呀。恭喜少帅出任上海司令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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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恭喜少帅出任上海司令2个时辰，拿下了上海，这才是我们战无不胜的谭家军。谭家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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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谭家军。徐伯钧的兵在上海养尊处优惯了，根本就不禁打。这上海滩啊，迟早是我们谭家军的，到时候也轮到你们养尊处优了，可绝对不能变成那个样子。放心吧，司令，我们都是过苦日子的人。再说了，流浪过10年，好不容易有了个安定的住所，我们一定会好好珍惜。哎，这才哪儿到哪儿啊！跟着我，好日子还在后面呢。那是，您15岁就带着我们南征北战讨生活，跟着您是上辈子修来的福气，我们绝对不会丢脸。怎么样，兄弟们都安置妥当了吗？报告司令，所有的将士训练生活都安排得非常好，放心吧。就是老傅，有什么话直说。你看，这难民们缺衣少穿的，我看着怪可怜的，就让伙房的兄弟们给他们搭了个粥棚，每天给他们喝粥。我知道了，做得很好，有你在，我放心。小贱人，你真把自己当姓穆的是吧？在舞会上你抢尽我风头，还说自己是光耀哥哥的未婚妻，你真不要脸啊你！我视光耀哥为长兄，因为事情突然，我才说我是他的未婚妻。这次算我唐突，我不和你计较。但要是再有下次，我必双倍奉还。我现在要祭拜我的母亲，请你出去。你算个什么东西啊！你让我出去？我妈是看你可怜，才给你一个房间住。你真把自己当穆家大小姐啊？我要是当不了穆家的大小姐，你一个丫鬟的私生女就可以吗？你，姐妹两个这是做什么呀？拉拉扯扯的。婉婷妹妹说想要祭拜一下母亲，我说不必多礼，就拉扯了一下。婉婷真是长大了，懂事了。作为后辈，祭拜一下也是应该的。
是呀，父亲说的是，婉婷妹妹，那就请吧。婉婷，是啊，老爷，婉婷是应该拜，不光婉婷要拜，于情于理，我也要拜一下萧夫人的。对吗？一家人在一起就应该和和气气的。是啊，老爷，从今以后，我对婉清要像亲生女儿一样疼爱。婉婷啊，以后要跟姐姐好好相处，好好疼姐姐。婉清啊，今天你也累了，早点休息吧。听到了吧？我和妈妈以后会好好疼你的。妈，您别生气，我今晚就去找爸爸，让他把你的陪嫁都给我。我一定听您的话，不和小人争斗，好生过日子。只是办丧礼、选墓地都还要一点时间，您就委屈在这儿再多待几天。我一定会找到哥哥的平安口，让他陪您下葬，让您早点和哥哥在那边团聚。司令，有屁快放！现在财权上交了，花钱又有督军府管着，那弟兄们的军饷怎么办呀？谭色，谭色，你跟了我这么久，我什么时候拖欠过大家的军饷啊？现在不只是弟兄们的军饷，咱们租的这个小院只付了定金，月底就要结清的。这月底有钱结吗？哪儿有钱呀？不过，你现在已经贵为上海的司令了，人家巴结你都来不及呢。要不这样，你就说你征用了这个地方，他们一句话也不敢说。小兔崽！我说了，我当上海司令是让你作威作福的吗？那不是，穷嘛。说，多少钱直接说。那加在一起，怎么着也得4、5万大洋。呀，满清回来啦！崔姨，哎，快点过来！你看远航轩送的料子，挑，有没有合适你的？来，坐。哎，
对了呀，好像你刚才去找谭司令啦，没有什么事情吧？没事，我只是拿错了谭司令的箱子，给他送回去。哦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这早上他送你和光耀哥哥回来的时候，怎么不把箱子一起拿走啊？非要你单独去送一趟。这样想来，姐姐和谭司令还真有缘呢。一起坐船回上海，还互相拿错箱子。这舞会的时候，他还绑你去做人质。不知道的，还以为姐姐和谭司令串通好了呢。这孩子，婉婷妹妹，要是当时你站出来和大家承认你和光耀哥哥的关系，那谭司令带走的人就是你了。姐姐，我就是开个玩笑，你怎么能这样讲话？婉婷，有你这么说话的吗？口无遮拦，衣料不给你做了，给婉清做。哼，婉清啊，哼，农可可。婉清啊，婉婷有口无心，她说话别往心里去。和你崔姨还有婉婷，你们选块布料，每人做件衣服。谢谢爸。真好看。摄影师，哎，来了，小叔叔啊，小叔叔啊，小叔叔啊，你这新官上任不是很忙的吗？怎么有空来看我？那大明星不来看我，只能我来看你了。哪有？你现在可是炙手可热的新任上海王，我怕去找你不合适啊。这有什么不合适的？我是你小叔叔，我看谁敢说三道四。是吗？那既然这样的话，我就不避嫌了。哎呀，我都拍了1天1夜了，导演还不让我休息，我快累死了。行，这事儿简单。快，把东西拿过来。各位，好，今天呢，大家都辛苦了，但是顾小姐中午有约，我看今天就到这儿吧。啊。哦，好。谢谢导演。啊，没事。走吧。对啊。我带你看看我新装修的办公室。怎么样？还不错吧？哇，小叔叔，你这办公室可真气派。哎，你带我来这儿，真不怕被人看见啊？我们家双儿长得这么好看，我为什么要怕被别人看见？哼，没想到我一个演戏的，以后也有上海司令撑腰了。放心吧，只要有我在，全上海滩都得给你面子。面子我自己挣，不用借你的威风。真没想到啊！当年在战场上我捡回来的小丫头，现在变成大明星了。当年你也才15岁，没比我大多少。那怎么了？那也是大。你不还得管我叫小叔叔？去。光耀兄，哎，徐督办，留步。双儿，你呢？去隔壁的卧室等我一下。卧室？去吧。哦。徐督办，来，快请坐，快请坐。徐督办，徐督军已经上火车了吧？这徐督军还在生我的气吗？谭司令敬请放心，只要你信守承诺，副帅一定不计前嫌。太好了，承蒙督军的厚爱。我谭全林呢，也不是忘恩负义的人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在上海的衣食住行我全包了，只要你开口，我砸锅卖铁
都帮你办到。谭司令，我觉得这些并不要紧，主要是我知道你想要说什么，不就是你那老宅子翻修的问题吗？我在上海给你找了最好的工匠，来，我带你去看看。我还在你的办公室给你造了一个卧室，走，我们去看看。这个办公室绝对是别具一格的。谭司令，我是觉得，哎呀，你听我说，我还在里面藏了个小秘密。走，快！这里就是了，你看看啊，这里呢就是你的办公室。这些是香港买的，都是上等货。这个是卧室，这里面还有一张大床，这床板都是上好的紫檀木。啊，我还特意给你买了一个美国的床垫，名字叫什么呢？叫什么？哦，席梦思。来，你来感受一下，特别舒服啊，够宽，够软。哎，不管几个姑娘都能睡得下。谭司令，这里是办公的地方。哎呀，你说我这脑子，没错，必须要谨慎。所以啊，我在办公室和卧室之间做了一个暗门，平时你不注意根本看不出来，隔音特别好。我来上海，是来协助你办理上海房屋的，不是金屋藏娇的。徐督办，你是不懂风情啊，你总得生活吧，不是？我的意思是，既然咱们说好了约法三章，那就得赶紧执行下去。用兵用钱流程规则我来定，至于谭家军的解散安置，恐怕还得谭司令你自己处理。生活上我没那么讲究，给我一张行军床就行。行军床？哦，好，行军床好啊。徐督办，很懂情趣啊，我马上办啊。谭四、双二，走了，给徐督办买床去。司令，买东西这种事儿，你吩咐我一声就行了，干嘛还亲力亲为啊？你不懂，我是不想跟徐光耀面对面的待着。这是为何？这徐光耀来找我，无非就是想谈谭家军解散安置的问题。我先躲他几天吧。切，反正您老人家都打算阳奉阴违了，你就答应他呗。躲什么呀？我答应的太快，徐伯君会起疑心的。我先躲他几天，然后再让他对我施压，我再妥协。这会让他觉得我是迫于压力才妥协的，这样他就不会起疑心了。哎，但是你这躲得过初一，你也躲不过15啊。15到了，事就办完了。小叔叔，这张床不错。行，就他吧。好。哎呀，这早上他送你和光耀哥哥回来的时候，怎么不把箱子一起拿走啊？非要你单独去送一趟。婉清啊，找爸爸有事。爸爸，我想来想去，觉得还是应该跟您说实话。好，说吧。这谭司令的箱子，确实是他故意让我去送的。哦。谭司令回来了吗？干嘛呢？快点啊！你们这磨磨蹭蹭的。快点啊！
走快点，走快点！来，看着点啊，正好墙角。这是给徐督办准备的行军床。徐督办，动作麻利点儿，都快点儿！谭司令如此关照，光耀真是受宠若惊啊！哎，那是当然了，你是督军府的贵人，跟我们这些带兵打仗的粗人可不太一样。再说了，徐督军有恩于我，你的一切要求，我都会答应。谭司令，我对你没有什么要求，我只希望我们能够一起把你的士兵安置的事处理好。哎，当然了，走，咱们进去说啊。谭四，把床摆好啊，摆那个位置。好的。谭四，把那个床再擦一下啊。谭司令，我们可以说正事了吗？啊，当然可以啊，当然可以。徐督办，司令，工部局总统费安顿打电话来，请您前往英租界议去。你没看见我在跟徐督办谈事吗？有没有规矩啊？滚！是。徐少帅，实在不好意思啊，太不懂规矩了，让您见笑了。哎呀，这破事也太多了。再说这英国人，我们也不好得罪。哎，要不这样，我去点个卯，最多1个钟头，我保证回来跟您谈士兵安置的事儿。啊，等我啊。谭四，走了，快！少帅，我看他这是故意在躲着你。没事，他躲得过初一，躲不了15。原来是这样，他让你单独把箱子送去，是想让你封口，不要把他杀人的事情说出去。要是因为我连累了穆家，我的罪过实在是太重了。想必不是什么重要人物，不然的话，整个上海滩早有消息了。听您这么说，我就放心多了。这几天我心里一直沉甸甸的，生怕自己给穆家惹来什么麻烦。傻孩子，以后有什么需要爸爸帮忙的事，就跟爸爸说，好吗？那我有一件事情想找爸爸商量一下。好，说吧。妈妈的骨灰就要下葬了，但是前几年和妈妈在日本过得不太好，也没有什么积蓄，所以我想请爸爸帮忙。葬礼的费用让连峰从账上支出就行了。多谢爸爸和崔姨的照顾，只是以后这大大小小的开支也不能一直找崔姨拿。妈妈之前不是有一些陪嫁吗？我想拿来做生意。作为穆家的长女，虽然不能替爸爸分担，但我可以自食其力呀。有志气，不愧是爸爸的好闺女。你妈妈生前一些陪嫁都是连凤在替你保管，现在是该还给你的时候了。谢谢爸爸。怎么样？按你的吩咐办了，现在我们去哪儿？找费安顿喝酒去啊。哪来的费安顿？我就是那个费安顿，在我面前还演戏，真不知道谁是演员。哎，双儿，你不觉得我这个形象那比你们公司男演员好多了？啊，你怎么这么臭美啊？嗨，这算什么呀，双儿小姐，你是没见过更臭美的，你知道吗？我跟司令有一回刚打完一场恶仗，你知道他老人家下来以后问我第一句话是什么吗？什么？我的头型乱了吗？真的？我的发型乱了吗？你乱了！别弄乱了！哎呀，你们两个一样臭美。行了，咱们去哪儿逛逛啊？去七宝老街吧，那里有很多小吃店都很好吃，而且达官贵人一般不去，那位许督办发现不了，不会穿帮的。你这丫头还有当间谍的潜质呢啊！谁丫头啊？我大明星，走在路上认识我的人肯定比认识你的多，信不信？哎呀，光耀啊，你能答应来我们家里住啊？
真是太好了，我都开心噶。谢谢夫人，叨扰了。光耀，如果觉着家里有什么做的不周的地方，跟我说。光耀哥哥，你多吃一点，我们是一家人，已经很熟了。就是。谢师伯，夫人，还有婉婷小姐。修好了。谢谢老板，老板手艺真好。穆姐姐，真的是你啊！你是谭四小姐？嗯。你怎么在这儿？特别巧，我就在旁边那家店修订画册呢。啊，四小姐喜欢画画。嗯，我喜欢画一些肖像，但也就是平时瞎画。穆姐姐，你和裴少君、裴公子熟吗？不认识。那你和他身边的朋友熟吗？也不熟。那你和徐公子怎么认识的？穆姐姐，你说像他们这种督军府的少帅，该怎么套近乎呢？你想套近乎找我呀？你哥我可太有经验了，知道吗？你怎么来了？你是不是跟踪我啊？你什么你啊？你看你啊，一脸横肉，凶神恶煞，女孩见了你都得躲着走。我行情好得很。听谭四说，你又自己偷偷跑了是吧？你信不信我把你锁起来？你凭什么锁我呀？我又没犯法。我告诉你，别以为你当了上海司令，你就可以欺负弱小。你信不信？你要是敢把我锁起来，我明天就登报，我要跟你脱离关系。打断你的腿！别跑！四小姐还是个孩子，你干嘛这样对她？你不知道，丫头欠管教。之前我一直带兵，就没有好好管过她。这世上还有谭司令治不住的人啊！老板，我的画包好了吗？好了好了，这就给你拿哈。来，你拿好。谢谢。谢谢。满意再来啊。好饿。光耀哥，我今天刚搬过来，顺便和你打个招呼。听夫人说你出去办事了，连饭都没有吃，帮你带了点宵夜。
先喝杯牛奶。谢谢。不好意思啊，今天都没来得及给你接风。没关系。事情处理怎么样了？过2天就是妈妈的葬礼了，今天去了趟排尸店，都打点好了。你可千万别累坏了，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可尽管跟我提。对了，光耀哥，以后晚上就别单独来我房间了。为何？婉婷也不喜欢看我们待在一起，我们还是避避嫌比较好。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用得着避嫌吗？但是上次从司令部回来，婉婷就闹过一次了，我们就别折腾了。我和他又没什么，到底有什么好闹的？但是婉婷一直觉得自己是你的未婚妻啊。那是他一厢情愿罢了。光耀哥，现在这个家，崔姨是女主人，婉婷是大小姐，我真的不想惹麻烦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你先回去吧，快点啊！那你要记得吃啊。好，我会的。早点休息啊，拜拜。这个怎么样？你尝尝，这咖啡还是不错的。哎，婉清啊，洋货行新送来的货品单子，乖哥哥，快来看看有什么你喜欢的。乖哥哥，你看这个好看吗？来，快看看，今天上了很多新货的，快看看有没有你喜欢的。谢谢崔姨。夫人，保利典当行打来电话，说是给您拿错了婉清小姐的票据，请您保存好，他们明天上门来换。怎么会呢？我看看啊，没拿错呀。哎呦喂，还真的拿错了呀！婉清啊，你去修首饰了呀？哦，哥哥的平安扣打碎了，我去修了一下。哦。付款人谭玄林，怎么是谭司令的名字呀？婉清，你让谭司令给你付款啦？妈，给我看看，你怎么那么多事呀？给我看看嘛！哎，还真的有谭司令的签字。爸，你看看。我就说嘛，这姐姐和谭司令的关系啊，肯定不一般，不然这远航哥哥的遗物怎么不让我们家里人帮忙？婉婷，文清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喂。好啊，好啊，那就确实不恭了，我这就过去。好的。谭四，备车，穆老板中午邀请我们去吃饭。不是，这穆老板怎么想一出是一出？我这红烧肉炖了2小时呢。你就别抱怨了，这赶早不如赶巧，今天这顿饭一定会宾主尽兴。走了。这边请啊，老爷，客人来了。谭司令，欢迎欢迎啊！谭司令，欢迎欢迎。穆公，您客气了，这次来的匆忙，没带什么礼物，带了一瓶江城陈酿，今天跟您和光耀兄好好喝一杯。好啊，来，请入座。敬。来。今天请谭司令到家里来做客，一呢是尽下地主之谊，二呢是感谢谭司令对小女的关照。是呀，谭司令，
晚清的平安扣摔碎了，还要谭司令您花钱去修，让我们呀太惭愧了。主要是我这个做母亲的呀，想得不周到。穆夫人，这点小事您不用放在心上。其实呢，以咱们的交情，如果不是我摔碎的，我还真不用替你付钱。这个平安扣是我打碎的，我出钱修复，本来就是应该的。穆小姐不怪罪我，我就已经很感激了，谈不上什么照顾她。哎呦，这么一个小小的平安扣，谭司令都能打碎啊，那也太巧了吧！确实是巧啊。当时我正在陪双儿逛七宝老街，正好遇见了穆小姐。那你们是在哪里碰到的呀？我们是在七宝老街，他一看到我就来拉我，一不小心就打碎了。啊，婉清啊，我想一定是你走路不小心撞到谭司令了，对不对？还真不是，是我上去拉住穆小姐，可能动作有些粗鲁，才把平安扣打碎的。这个平安扣是谭司令打碎的，所以他才掏钱替我修补。哎呦，我说句不该讲的话呀，谭司令，你说你跟什么双小姐在大街上？啊，我家婉清怎么着也是名门淑女啊，不大好吧？这个……哎，对了，到底出什么事了那天？他是怕光耀哥知道他在逛街啊。这个，他就跟我谈公事，我又不想和他谈，你别跟他说在这儿碰见我。其实我是不想让穆小姐告诉光耀兄，在七宝老街遇见我。哎，光耀兄，实在抱歉，是我骗了你。当时我没跟费安顿去喝酒，我是必须要陪双儿去逛街，所以……看来谭司令为了不和我谈公事，还真是煞费苦心。光耀兄，我自罚一杯。哎呀，想不到还有这么一段故事。就是。不过，还是要感谢谭司令对小女的关照。来，我们今天多喝几杯。那就陪穆公一醉方休了。干！干！一张当铺的票子，居然还盖了司令部的章，你这是生怕别人不知道是你掏的钱。怪不得应对的天衣无缝，原来都是设计好的。我现在就拿着票子去找你对质，看看你还有什么说法。妈，是谭炫林竟然帮他打掩护，那平安扣明明是我打碎的呀。今天我们临时发难，穆婉清根本没有时间跟谭炫林对口供。可是谭炫林说的和他一模一样，越是一模一样啊，越值得怀疑。他们俩之间一定有不可告人的秘密。这小贱人还真有手段，幸好你私下里转移了他妈妈的嫁妆，还瞒过了他。不然他用这些钱去贿赂谭炫林，让谭炫林一起对付我们，那我们可怎么办？早知道那些珠宝都不给他了，那些值钱的，我早就放到我娘家去了。现在光耀哥哥在咱们家住着，这小贱人肯定想方设法的勾引他。现在他又巴结上了谭炫林，那我们以后的日子可怎么办呀？崔姐，这是我侄子，你犯什么事情啦？师伯，这个家伙昨天在穆小姐为母守灵的时候，闯入法源寺，狱情
非礼轻薄之事。啊，你……他说他是穆夫人的人，是穆夫人指使他这么做的。我……事关夫人名誉，我特意把人带来，交给穆公，方便盘问。你有毛病啊你！我什么时候让你去过法源寺啊？你怎么能干这种丧尽天良、禽兽不如的事啊？你有没有良心啊你？狗东西！养条狗还不要主人呢！光耀贤侄，这狗东西交给你处置，要打要罚随便，跟穆家没关系。姑父，姑父，你觉得我怎么可能呢？我根本不可能这么做的。我跟穆小姐就跟癞蛤蟆想吃天鹅肉是一个道理。但是，我听妹妹她说，她说什么？她说，姑姑有意要把穆小姐许配给我，然后让我去法源寺相见相见。如果相中了，就可以把生米煮成熟饭。真的，救命！姑姑救命！真的是婉婷表妹她说的。不是。她说的是真的吗？老爷，你觉得我可能说出这种话吗？去把婉婷叫来。快去！婉婷，这狗东西昨天潜入法源寺，企图强暴婉清。他说是你让他去的，是吗？我没有，表哥，你怎么能这样说呢？我哪里对不起你了？你这样说，明明是你跟我说的呀！你说姑姑有意把穆小姐许配给我，让我去法源寺见她，如果相中了，我就可以直接上了呀！你在说什么呀，爸？我一个未出阁的姑娘，我怎么可能让你做这种事？你就是这么说的呀！你专门去金楼找我的呀！崔少爷，把人放了。穆府的大小姐，我秦表妹。走。大小姐，大小姐，她怎么来这儿？那些仆人全部都是证人。若不是你告诉我的，我怎么知道萧夫人出殡？我怎么知道穆小姐守夜？我昨天确实在金楼赌场碰到了你，正好碰到你被伙计追债，所以我才帮你还了钱。表哥，你怎么能这样说我啊？你跟我说，日本来的穆小姐抢了你的风头，让我收拾她，让我给你报仇，是不是你跟我说的？我没有，你说谎！你，老爷，都是我不好，我就是太惯着你了，给你惯坏了，说话做事蛮横无理，口无遮拦。但他也是那种刀子嘴豆腐心的叨叨啊，他不可能做这种伤天害理的事情啊。你说婉婷小姐指使你，还有证据？证据？还真有证据，就是那个支票，那个支票就是证据。支票？对。婉婷，到底有没有这回事？你昨天管我要支票来着，说你什么一个家里有困难的同学，你要帮他还债，你是不是在骗我？你说实话呀你！爸，我昨天确实是碰到他了，可是我是看在你和我们家沾亲带故的份上，怕你多了手指丢我们穆家人的脸，所以我才帮了你，没有告诉妈妈。你这孩子！我听你好好说话，这是要出人命的，出人命的，你知道吗？你好好说，你说的是报酬，那是报酬。我没有说谎，不信的话可以叫金楼赌场的伙计来对质，我就是帮你还钱的。
强，这件事情是爸爸不好，考虑的不够周全，应该派人和你一起去。当然，婉婷也有问题，要不是她乱咬舌根子，也不会让这种无耻之徒钻了空子。念婉婷无心之失，她也承认了错误，就原谅她，好吗？姐姐，我真的不是有心要害你的，我也是被那些人利用的，你就原谅我吧，好不好？一切都听爸爸的。闭门思过1个月，哪儿都不许去。嗯。妈，这次多亏了你，不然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你能不能做事，不要只顾眼前，不考虑后果呀？你知道这次多危险啊！我知道错了，以后做事情不要感情用事，什么事要跟我商量一下。只不过这回便宜了那个小贱人。你着什么急啊？来日方长，会有机会的。我没想到，穆世伯会这么轻易就接受那番解释。因为在爸爸心里，他根本就不相信这件事情是婉婷做的，再纠缠下去，也不会有什么别的结果了。穆世伯也真是，怎么就不会替你想一想？你也不用替我打抱不平。和当年哥哥死后，我爸爸马上就把崔姨和婉婷接回家相比，这又算得了什么呢？我明白了，这样的虎狼之家，我不放心让你一个人带着，我来想办法。进来。哎，光耀兄，我说了，你给我点时间，你别催我了。你要时间，我当然会给你。只要谭司令不怕家底耗光，我可以陪你，从长计议。光耀兄，多谢了，请坐。我来找你，也不是因为方案的事，其实是有些其他的事，想请谭司令行个方便。啊？你有求于我？好，只要我能做到，我一定做。也不是什么大事。我想请婉清担任我的外文秘书，婉清也答应了。谭司令这边没问题吧？如果是工作需要的话，我可以在商务印书馆给你找一个通晓5国语言的秘书，这不是更合适吗？婉清精通日文、英文，而且以穆家的关系，谭司令以后想和工部局打好交道的话，婉清也能帮上忙。也对。行，明天让穆小姐来上班吧。如果她一个人不行的话，我再给她找个帮手。我和婉清自小便认识，我很了解她，她分内的事一定会做好。我这就去告诉婉清，先替婉清谢过谭司令了。啊，不客气啊。真是早了不起啊！够了。早啊，早啊！夫人早，哎，世伯早。啊，早，来，坐下吃饭吧。
睡得好吗？多吃点，等一下要上班了。好。啊，老爷，喝粥呀。啊，好。光耀，刚才谭司令来电话，想让婉婷去做你的外文秘书，手续都已经办好了。师伯，我跟谭司令说的明明是让婉清去的呀。谭司令说，婉清为母亲守孝在身，加上绑架的事，觉得对不住婉清，所以他觉得还是让婉婷去做你的外文秘书，免得大家尴尬。这个谭司令，还真是出尔反尔。光耀啊，其实婉清、婉婷这两姊妹啊，做你的秘书，用谁都可以的，用得顺手就好呀。夫人，哎，司令部的外文秘书对英文、日文，包括国文，要求都非常高。婉婷现在恐怕难以胜任。光耀哥哥，我在上学的时候学习是不怎么好，可是我现在已经很努力地赶上了，而且你都不让我试试，怎么知道我不行啊？婉婷小姐，这是工作，不得儿戏。光耀啊，侬可不知道，婉婷用起功来哟，哎呦，聪明的不得了啊！你呀，就给婉婷一个机会吧。光耀哥，既然婉婷想试，就让她去试试吧。反正我今天也累了，刚好休息一下。就是啊，婉清，你看你这2天脸色多不好了。自从日本回来以后，被你母亲的事情忙来忙去的，也太累了。正好我炖了上好的血液，等炖好了，一会儿给你送过去啊，补一补。谢谢崔姨。不要客气。光耀哥哥，你多吃一点，一会儿我们还要去上班呢。我吃饱了，你们慢用。爸爸妈妈，我也走了。哎，光耀哥哥，等我。光耀哥哥，光耀哥哥。我帮你开车门吧。哎，光耀哥哥，你坐后面来嘛。开车。只要你肯帮我，我就给你1万大洋。2万。谭色，今天这茶有点淡。哦，那我回头去看一下，换一个。3万，3万总行了吧？莫小姐，请吧。5万，我给你5万。谭色，倒茶。司令，你这是要出去啊？哎呦，5万小姐来了。喂，今天不是第1天上班吗？怎么人没来啊？少装算了，我有话问你，老地方见。好。
哎呀，临门一脚的时候还被人截了胡，你妹妹这么做真的太过分了。别演戏了，你知不知道当这个秘书对我来说有多重要？我当然知道，在司令部当秘书，你在穆家的地位就完全不一样了。知道你还这样，是不是穆婉婷给你钱了？不错，还真被你猜中了。但是你妹妹出手真的大方，我无法拒绝。谭司令，当初是你费尽心思要与我合作，还和我约法3章。这第一条就是互相信任，一致对外。没想到现在为了这点小钱就忘恩负义。这哪是小钱呢？5万大洋啊，不拿白不拿呀。为母亲守灵的那一次，我还以为你是个可靠的盟友，没想到你这么快就忘恩负义。道不同不相为谋，以后我们各走各的路。你今天的任务，先把那2份文件翻译一下。乖啊，哥哥，你看这份日文的，我看了半天，就只看懂了1句。还有这个英文的，我怎么也没看懂。要不然这样吧，你来口述，我记录怎么样？不好意思，我这边还有很多文件，今天实在没时间。不会你就查字典吧。